大型软件项目涉及人员多，软件代码量大，业务复杂，因此需要借助软件工程的管理工具进行管理，否则容易引入混乱。今天和大家分享这些工具比较实用，在实际工作中使用广泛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北京牧奇移动技术有限公司，专业的软件外包开发公司，欢迎交流合作。以下是一些常用的工具及其功能。1. Jira 是一个流行的项目管理和问题跟踪工具，主要用于敏捷软件开发。它可以帮助团队规划、跟踪和发布高质量的软件。Jira 的主功能包括项目规划、创建用户故事、任务、缺陷等工作项，并将它们分配给团队成员。任务跟踪工作项的状态、优先级、预计完成时间等信息。敏捷看板可视化团队的工作进度，支持 Scrum 和 Kanban 方法。报告生成各种报告，如燃尽图、累积流图等，以监控项目进度和团队绩效。集成与其他 Atlassian 产品以及第三方工具集成。2. Microsoft Project 是一个功能强大的项目管理工具，适用于各种规模的项目。它可以帮助项目经理规划、执行和控制项目。主要功能包括任务管理、创建任务、设置任务关系、分配资源、设置工期等。甘特图可视化项目进度，显示任务之间的依赖关系。资源管理分配人员、设备和材料资源，监控资源利用率。成本管理预估项目成本，跟踪实际成本，分析成本偏差。报告生成各种报告，如项目概览、任务状态、资源利用率等。3. Trello 是一个简单易用的项目管理工具，基于 Kanban 方法，它适用于各种规模的项目，尤其是敏捷开发团队。主要功能包括看板创建看板，用于组织和跟踪项目任务。列表和卡片在看板上创建列表，表示任务的状态，在列表中创建卡片，表示具体的任务。拖放操作通过拖放卡片改变任务的状态或优先级。标签和过滤为卡片添加标签，方便分类和过滤。协作邀请团队成员加入看板，共同编辑和评论卡片。4. Asana 是一个灵活的项目管理工具，适用于各种类型的项目和团队。它可以帮助团队规划、协作和跟踪工作。主要功能包括任务管理、创建任务、子任务、分配任务、设置截止日期等。项目视图支持列表、看板、日历和时间轴等多种视图，以展示项目进度。依赖关系设置任务之间的依赖关系，确保按正确的顺序完成任务。自定义字段为任务添加自定义字段，以满足特定的项目需求。报告生成各种报告，如项目状态、任务进度、团队绩效等。5. Basecamp是一个全面的项目管理和团队协作工具，它可以帮助团队规划项目、分配任务、跟踪进度和沟通。主要功能包括项目管理、创建项目、设置任务列表、分配任务、设置截止日期等。文档和文件管理上传文件、创建文档、共享资料等。讨论和评论在任务、文档或文件上发表评论，进行实时沟通。日历和时间轴查看项目和任务的截止日期，监控进度。报告生成各种报告，如项目状态、任务进度、团队绩效等。这些工具各有特点，可以根据项目需求和团队规模选择合适的工具进行项目管理。